听说今天是小年夜吗？可是这几天的心情很难过，这样。对啊，因为一些私人的因素，反正就是被别人伤害了，然后报了案，然后对方却没有被起诉，所以这个世界是不公平的。这几天真的非常的冷，然后虽然这一辈子都很善良，可是善良的人不会有好报，这是在我身上所发生的，不是每个人都这样。然后我不晓得，然后就是天又很冷，然后那个就乱唱一下好了。庾澄庆有一首歌，他是那个什么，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因为我的压力就是这么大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因为每天都要到处奔波来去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因为我的人生就是这么苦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因为我的压力没有人懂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每天为了工作还要照顾家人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因为我连一个家都没有。你快乐吗？我不快乐，太多的烦恼都要自己忍耐。就是好啦，随便乱唱啊，就也没有就是不干扰人。难过的时候就会胡思乱想，就随便乱唱。其实我要的快乐听起来好像很简单，但对我也是很难。我的快乐非常的简单，我只希望就是我所有的家人们可以跟我一起天天团圆在一起，然后每天可以一起吃饭，一起聊天，然后有一个温暖稳定的家，可以不要这样到处搬来搬去，因为我是租房子。反正就是善良的人，他永远不会有好报。我是说，在我身上发生的。对啊，因为我前几天在路上看到一个捡破烂的阿伯，然后我看他只有穿一件，没有穿外套，我直接把我的外套脱下来给他，我不认识他哦。可是后来我家人跟我说，搞不好那个回收的这个老婆婆她可能是很有钱的，我不晓得。OK， 我就这样做。我对一个陌生人都可以这么好的程度，但是我帮过的人，除了家人以外，我帮过的人却是用伤害我的方式给我回报。对啊，所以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是公平的啊，还是要好好珍惜身边的人。然后我希望我的家人们每天都可以很开心、很快乐，永远平安健康，不管我在或不在。然后祝大家有个美好的夜晚，新年快乐！